苗栗南庄疗愈之旅，探山林部落。入场的一天从清晨日出开始，层层堆叠的山峦与晨曦，呼吸到的都是新鲜空气，叫人心旷神怡。跟着民宿老板到菜园摘菜，也是乐趣之一。摘下一株株嫩叶，为今日的早餐加菜。再往高处走一点，嘉里木登山步道，大片的台湾杉木林相当壮观。循着民宿老板的秘境，可走到丰美溪谷河段，是人烟罕至的私房景点。潺潺的流水声，为都市来的旅客洗去尘嚣。同样位于鹿场的鹿场部落，由部落族人教导制作弓箭，泰雅族先人传承的智慧，现在游客也可以体验。还有竹编老师亲自示范，用桂竹做成的手工艺品，游客 DIY 完成的竹藤杯垫就能带回家做纪念。接着来到著名的神仙谷，是电影《赛德克巴莱》取景地。瀑布一泻而下的磅礴气势，视觉听觉都相当震撼。走一趟苗栗南庄东河一带，身心灵都像被疗愈一般，感到清爽自在。动新闻苗栗报道。